大家好，我是姚琴，来自网易，现在在网易这边负责离线计算平台的建设，我也是一名开源爱好者，现在是 Apache Kyuubi 项目的一个 PPMC，也是 Apache Spark 和 Submarine 两个项目的 committer。今天很高兴，来到这里和大家分享，Apache Kyuubi 项目，以及 Serverless Spark，在网易的，实践和探索。今天的分享内容大致会涵盖两块内容，上半部分我会对项目 Kyuubi 项目进行一个系统的介绍，第二块是我们在围绕 Kyuubi 项目之上，我们在网易面向内部用户场景去实现Serverless Spark 的一些工作以及挑战。首先我们来简单认识一下 Kyuubi 这个项目。Kyuubi 是基于 Apache Spark 实现的一个 JDBC Swift Server 的一个服务，支持多租户和分布式等特性，可以满足企业内诸如 ETL、PI 报表等多种的大数据场景的一些应用。它的设计动机非常简单，就是我们想让 Spark 对于用户而言能够开箱即用，用户可以直接像使用一个 OpenAPI 一样，去调用 Spark 的能力，而不需要像使用 SDK 一样将Spark 去嵌入自己的业务逻辑，这样一方面呢可以降低 Spark 对于用户的使用门槛，另一方面也使得业务代码与 Spark 数据访问层可以相互接偶，简化用户代码的逻辑。Kyuubi 项目于今年的6月21号正式进入 Apache 的孵化期，在这里非常感谢各位导师和设计小伙伴的共同努力。从业务场景来讲的话，Kyuubi 在网易构建之初的目的是为了丝滑地迁移 Hive 任务到Spark SQL 之上。在早期的踩坑过程中呢，我们也短暂尝试过 Spark 的 Swift Server 和 Hive on Spark 两个社区项目。前者呢，它不支持多租户，导致细粒度的权限控制等等，我们非常需要的重要功能，不太好做。我们也曾经尝试去魔改过它，但是魔改的过程比较难以维护和拓展。后面，升级 Spark 基础版本的时候也，不是特别容易，更加它本身也更加不适合在大规模应用来支持，每天几万、几十万的 Hive 任务的迁移，最终放弃了。后者的话，性能实际上跟这个 Spark SQL 本身差距还是很巨大的，稳定性也不太尽如人意。Hive Server 2是一个广为使用的组件，对于 SQL on Hadoop 的场景来讲，基本上功能齐全，开箱即用，但是性能相对比较堪忧，所以大家都在找替代方案。这三张图分别展示了不同用户提交不同的 SQL 任务到 Kyuubi Spark SQL Server 和 Hive 的不同处理方式。最右边 Hive on Spark 是将原本的 MR 引擎换成了 Spark，但是为了和原本的 MR Test 引擎共存的 Hive 选择保留了自己的优化器，将 Hive QL 转换成 Spark Call 代码。这一方面来讲，Hive 的优化器翻译的这个执行计划不如 Spark Catalyst 的优化器翻译的合理、更加和高效。另一方面，部署这样一套系统对于运维，从运维的角度来讲也不是特别友好，需要去维护两个大型项目。Spark Swift Server 呢是 Apache Spark 社区维护用于对标 Hive Server 2的一个组件，也是开箱即用，而且性能非常不错。但是由于它是基于 Spark 单 APP 构建的，Spark 单 APP 有个限制，就是它全局只有一个用户，所以它是不支持多租户这样的一个能力的。计算和数据的访问，很多方面都没办法去做到隔离。单个 APP 的整体吞吐，也受到主从架构的下组节点的这个单点瓶颈的限制，并发能力有限。当不同的用户有不同的 UDF 去注册到它上面来的时候，也会产生很多这个类冲突加包冲突的一些问题。为了更加切合企业内部多租户场景下的应用呢，我们需要将资源隔离的需求在 Kyuubi 上面去实现。Kyuubi 需要在 Spark SQL 之上呢引入一个多租户的能力，有了租户这个概念的引入，我们才能很好的在 Spark 上面做权限认证，保障各类服务。
以及数据的安全。与 YARN Spark 相比呢 ，Kyuubi 在 SQL 优化和执行都选择依赖于 Spark 本身去实现，以获得极致的一些性能。包括 Spark APP 的管理也是通过 Spark 的Public API 去实现的，所以它的技术栈相对来说收敛，易于整体的一个运维和管理。Spark 它作为一个生态级的应用，对于用户来讲是相对而言是十分复杂的。一方面来讲呢，Spark 它只是个计算框架它需要运行在这个基础设施之上用户如果直接写 Spark 的逻辑，有时候还不得不需要去和底层的存储、调度等基础设施去打交道另一方面，Spark 计算框架也本身也不是那么容易的去上手用户需要去会用 Spark 的一种或多种的 API 接口来编写它的代码需要用户对 Spark 的数据抽象资源的一些使用大几百的一些参数等等都需要有比较好的了解问题的定位也如大海捞针，无从下手。Spark 社区本身也是一个非常快速发展的一个社区新技术不断的在迭代，这个也会让用户感觉到什么叫做这个学无止境如图所示呢我们通过 Kyuubi 想把右侧包括 YARN、K8S 等调度框架对用户去隐藏Hive 元数据存储、HDFS 元数据存储或者把环湖生态的整个构建呢对用户隐藏在 Kyuubi 里面，用户只需要使用已有的这些 BI 工具，或者通过 DDBC 程序使用 Spark 操作这个数据就好了，不需要引入任何的 Spark 代码来实现业务逻辑。最终呢，服务也会把自身给隐藏掉。而 Spark 底层，极其依赖的一些复杂性呢，可以由我们这些服务端的同学来帮助完成。诸如一些问题的定位诊断性能的一些优化，以及对接。数据库产品实现 Spark on K8S，或者是本身对于 Spark 能力的一些拓展都可以在服务端这侧来帮助用户完成。这一方面呢，帮助方便了一些用户的使用，另一方面也使得我们这些底层服务以及我们底层的数据可以更加的安全可控。Kyuubi 从软件架构上分为五个层次从上至下依次为。这个客户端层这个 Kyuubi Server 层，第二层是Server Space 层，第三层是那个 Kyuubi Server 层，再下第四层是 Engine Space 层，最后层是那个 Engine 层。其中 Server 是提供服务的长足进程，Engine 是 Spark SQL 程序全盘保留了这个 Spark SQL 既有的能力和拓展空间。Server Space 层提供了 Kyuubi Server 的注册发现机制。它通过一个统一的这 space 空间提供所有租户以及所有客户端的一个服务发现，engine space 层呢，它提供了 Kyuubi engine 的一个注册发现机制，通过一个租户专有的 space 而不是一个统一的 space 提供特定租户的内部的一个发现机制，这个机制可以实现一个租户的隔离，引入这一层的另一个目的是为了让Kyuubi Server 在高可用的一个模式下面可以让 Kyuubi Server 的一些负载均衡节点所有负载均衡节点也能顺利的发现对应已经存在的一些引擎同时 Server 本身也不需要再去维护这个 engine 的一些状态更加适合自身的一个线性水平扩展提高并发能力举个例子来说呢，当某个用户通过客户端发起连接请求时现在 Service Space 中会选择一个可用的 Kyuubi Server 服务Kyuubi Server 服务会探测用户的专业空间下面，是否存在一个可用的引擎。如果没有的话，就会负责创建一个。当引擎初始化完毕之后呢，它会将自己暴露到自己的专业空间中，然后呢被 Server 轮询到之后建立连接。其他 Server 如果在这个时候也同时索引到它的话，也可以直接建立连接，然后客户端就可以直接对这个 SQL 对这个 SQL 发送到这个引擎之上来执行了。对于不同共享级别的引擎呢，我们设计了不同的这个回收策略，分别针对于这个连接或者是用户这两个维度，比如说它是连接专有的，那整个 JDBC 连接关闭之后呢，所有的 SQL 处理完成。这个引擎我们会将它立马回收掉，
如果是用户级别的共享的话，那我们会将它进行一段时间的一个缓存，让下一次连接或者是从别的负载均衡节点上连接可以快速的建立。这对于 ad hoc 场景相对来说，非常的友好。它可以大大的去减少这个 Spark 的一个程序的一个启动时间。Kyuubi 引擎它本身是我们对于 Spark SQL 内核的多个维度的拓展而构建的一个独立的一个 Spark APP。它最终负责处理指定用户的所有这些 SQL 请求。Spark SQL 它从整个编译执行链路上面提供了比较多的扩展点。这个可以让我们帮助用户或自己在原生的 Spark 之上实现很多有趣的功能。比如在 Kyuubi 里面，我们在 Optimize 阶段对于权限控制的一个插件的一个引入，以及在IQE 阶段，对于这个 IQE 本身的一个扩展，让我们这个 Kyuubi 面向我们这个实际场景的时候更加自动化。那在网易，我们通过 Kyuubi 来实现 Serverless Spark，我们尝试将它抽象成两块内容，一个是提供服务的平台也即我们这个 Kyuubi Server，另一个是平台提供的服务是 Kyuubi 引擎，然后也是一个 Spark 程序这个服务从能力上来讲的话，它其实就是 Spark 整个计算框架的能力Spark 它本身是一个通用的一个数据处理框架所以平台要做的事情是将这个 Spark 对于数据处理的能力直接去赋能给用户，而不是将这个计算框架本身或者是使用这个计算框架去写业务代码的能力去让用户去做换一种角度来讲的话，为用户提供这个 Serverless Spark 服务平台本质上需要去降低 Spark 自身在这个框架之下的一个存在感平台本身需要提供简单的 API 以外，而且需要能够相对来说需要易打理和易维护以及升级也不会成为它的一个障碍因为我们在整个服务的过程中需要去频繁的去对于 Spark 进行升级或者是拓展这个过程都需要去对 Spark 本身的内核或者是线上发布版本进行变更，那这个过程中我们不需要去停服来实现这个过程这样对于用户来讲就可以做到无感知同时我们需要有一个高可用和高并发来满足自身的一个 SL 的目标服务本身需要。那服务的本身呢？这右边我们也写了，就是说，需要去对于这个数据的接入以及资源的一个弹性的使用对于计算过程的一个自动化以及以快速获得技术知识等各个方面，我们都希望它能够做到弹性。当然也，本身 Serverless Spark 的内容也不单单包括我这个 PPT 上面所列的内容，我们挑选一些重要的一点来介绍第一点呢是。构建 Serverless Spark 提供数据的接入能力，它是一个基础的工作现在关乎生态非常火Spark 本身提供的多数据源访问能力呢，包括就可以做到这一点，包括最新的几个炙手可热的数据湖框架，比如 Iceberg、Hudi 最初都是围绕着 Spark 社区去构建的。Kyuubi 在 JDBC 的 Meta API 上面进行了拓展，让它支持了这个数据湖场景下的多开的 log 的一个特性。右图是我们基于 Kyuubi 的1.2、Spark 的3.0和 Iceberg 的0.111构建的一个小 demo。我们可以看到呢，无论是 Spark 内置的传统的一个 Hive 视窗提供的一个 Hive 开的 log，和新的这种数据湖框架 Iceberg 提供的一个 Hadoop 的开的 log，以及这些开的 log 下面所有包含的库表类信息以及它们所支持的这种数据结构呢，都可以在我们这个 SQL 的一个开源的一个 SQL 客户端中进行展示配合的 Spark 本身对于多开的 log 的一个主写支持呢使得我们对于整个数据湖的管理、访问、探索这些事情变得所见即所得用户在一定程度上他是不需要去感知的，我操作的是一个传统的数仓还是一个新型的这样的一个数据库的一个架构的数据湖的一个架构的。第二点呢是
通过弹性的资源利用来提升这个计算的一个性能啊，性价比，资源弹性可以针对于这个可利用资源以及已使用资源来说啊，也可以分为多个层级啊。第一个呢是集群级别的资源弹性啊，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来构建这个集群的规模啊，控制队列的大小，并通过一定的策略呢啊，比如时间等因素来动态的进行扩收容。第二个是节点资源的弹性啊，我们可以针对这个不同的业务类型啊，比如在网易，我们将这个业务可以简单的分为在线和离线业务啊，通过标签的方式控制啊，他们这种不同的业务在单个节点上面能够使用的一个资源比例啊，CPU 啊，包括 CPU 内存啊，网络等啊，以及可以设定他们的不同的一个调度优先级以及不同的一个驱逐策略，在一定程度上面，我们还可以根据别的策略来动态的调整这些，适时的去调整这些参数的设置来改变这些策略。第三个是作业级别的一个资源弹性啊，通过前面我们讲到 Kyuubi 它会对于这个引擎的生命周期进行管理，来实现它的一个高效和的回收和一个复用啊。第四个是作业内的一个资源弹性啊，Spark 它支持动态资源分配来实现 Executive 的一个弹性分配，其中最重要一点呢还是它的一个向下扩容的能力，可以避免我们出现这种脱尾任务的时候导致一个大量的这个 executor 的长期闲置这个功能本身呢，它依赖于 Spark External Shuffle Service 来帮助管理这个 shuffle 阶段的数据才能实现这个功能但目前在这个功能在 Spark on K8S 这个模块里，它其实是缺失的社区目前只有一个临时的一个解决方案，叫做 shuffle checking 在我们的实践过程中发现，这个方案并不是特别有用啊，所以在 K8S 上面，可以说基本这个丧失了98个社区版本的话，它基本丧失了一个向下缩容的能力，这个会造成大量的一个资源的浪费不过这个针对这个问题，其实也比较好解决比如我们在 Kyuubi 里面的话，就引入了如图所示的一个 External Shuffle Service 来解决。这个方案其实实现起来非常的简单我们可以直接利用 Spark 提供的镜像来制作一个 Spark 的基础镜像，然后只要修改它的一个启动入口这个启动入口我们会设置用来启动 Spark Standalone 这个组件的一个 External Shuffle Service 来直接复用它，再将它制作成一个 daemon set，发布到 K8S 集群的每个 kubelet 节点这样一个基础的 ESS 服务就做好了。同时我们和网易，我们网易另一个开源的 team 合作，使用他们的对象存储来远程和集中式的存储我们的 shuffle 数据这一方面帮助我们克服了传统物理集群上面经常出现的一些 disk failure 等硬件故障导致作业的一些不稳定。另一方面在 shuffle read 阶段配合这个 shuffle Spark Shuffle 参数的一些调优呢，采用这个方式也大大缩短了这个数据传输的一个链路也使得性能有一定程度上的提升。当然，做这个东西最主要的目的还是为了能够让Spark on K8S 这种场景下面能够优雅的一个向下缩容来节省资源。第三点是通过对于计算过程做到自适应，因为在 Serverless Spark 场景下面，用户的一条 SQL 抛过来。我们的 Spark 作为一个计算引擎，虽然，知道访问它的哪些数据，但它很难去保证这些数据的统计特征它是准确的，所以对于它的优化能力有限，静态的分区设置呢，也可能会导致一些非常不良的后果，比如说它的静态分区设置过小，它会导致，Spark 计算的过程中它整个的并发不够，使得性能非常的慢。第二个，如果它的那个分区的静态分区值设置的过大的话，也会可能会引入小文件的问题其他可能还会产生这种数据倾斜的问题。那在这种场景下面，用户他对于大部分用户来讲，他的那个在 SQL 上的那个自己处理的能力还是有所欠缺的。Spark 3.0之后，它帮我们引入了一个自适应查询优化的功能简称 IQE。它可以利用 shuffle
和广播等过程中记录的一个中间雾化结果的一个准确的统计值，再对剩余的这个执行计划进行进一步的优化。这个特性对于我们这种表达能力受限的纯 SQL 场景还是非常必要的。除了能提升性能之外呢，最重要的一点，它就是能帮我们自动的去解决我们前面讲的一些问题啊，比如它在发现这个分区数比较小的时候它可以帮助我们进行合并防止调度册的一些开销或者是一些小文件的 IO 的问题反之如果是分区数过大，为了防止数据倾斜的问题它可以对我们的这个大的分区进行切割。这里我们给了一个 demo 来演示一下这个 IQE 的功能demo 大致的意思是通过ID 去关联两张表接着对于ID 取个模分个组，然后来求 sum、count 等聚合值最终呢需要输出到一张 test 表里面首先我们可以看到，经过 Spark 的 RBO 呢，它帮助我们完成了位置下推、条件传递、left join 转 inner join 等操作。最终让我们拿到了这个 initial 的一个 physical 的 plan。如果在 IQE 关闭的条件下面，我们直接执行这个 plan，我们发现，在最后的它最后的两个 stage，它的分区数是2000这样一个静态的配置。过大的分区数会导致非常严重的一个小文件的问题这需要我们在外部再去对于这些小文件去处理。或者是起另一个 Spark job 或者起另一个 Hive job 去 merge 这些小文件，这也导致了一些算力的浪费在这个 APP 本身内部呢，它也导致了一些调度册的一些压力，以及它很多 task 其实是一些无效计算这个时候计算资源也大大的浪费了在 IQE 的开启了之后呢。IQE 就会拿着这个 initial 的 plan 自上而下的去一层层便利到这找到这些 exchange 的一个节点，并将之物化。根据这些物化的统计信息呢，我们再去优化Spark 它就会自动去优化这个剩余的 plan，一直循环直到 final plan 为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分区合并规则的一个作用下面过小的分区数它其实是被合并了我们在第三个 stage 里面可以看到它的那个以及第四个 stage 里面它的分区数大大的被降低了，这个小文件的问题得到了一定的缓解，但是因为这个 SQL 它最终还是我们需要将它去输出到一张表嘛99个这个文件去存储27兆的数据，显然也不是很合理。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进一步的调大这个推荐分区的一个大小以及这个main partition 的一个值最终可以让我们只输出这个两个文件但是我们在这个过程中也发现这个分区数过分降低它会导致我们的一个Spark 的一个性能对于这个性能也有一定的影响。那对于这个看似鱼和熊掌不可兼得的场景，我们在 Kyuubi 里面去拓展了 IQE 这个规则让 IQE 对我们这个纯 SQL 场景更加友好比如stage 级别的一个配置隔离让不同的 stage 可以使用不同的这个AQE 的参数来控制它的那个推荐分区大小或者是分区设置等等第二个是增加这个join 倾斜的命中，第三个是对于简单 SQL 的一个小文件的处理比如这针对刚刚讲的那个 case 的话，我们开启这个 stage 级别的一个配置隔离之后呢，我们可以发现我们整个执行计算过程中，可以让中间的这个 stage 的并发度得以保留但是在最后的一个 stage 呢，我们可以将它尽量的去合并让它这个输出文件更加的那个文件个数可以趋于更加的合理当然资源可以弹性。计算可以动态，但第三点呢，我们讲这个人力往往是做不到这一点的。一方面，针对于这个问题呢，一方面我们通过 Kyuubi API 的一个收敛，充足的文档以及monitor 工具的一些构建，很大程度上降低了和用户之间的一个沟通成本。因为用户只用这个 SQL 来执行作业，所以我们通过 Spark 社区或者是一些自研的监控工具，可以
方便并且全面的了解，知道用户在做什么，而且他做的这个事情到底合不合理啊。另一方面呢，我们没有过多的去选择维护一个很重的一个内部的分支啊，而是将大部分的特性呢都 bug fix 都第一时间的贡献给了 Spark 社区。这个比较大的包袱丢掉之后，我们对于 Spark 这个基础分支的这个升级换代能力啊，以及一些升级过程的一些兼容性的保证啊，这些能力得到了大大的提升。新版本的 Spark 一般来说它真的很香。作为回报呢，当我们遇到一些超出我们能力范围的实际问题的时候，我们也会得到 Spark 社区很多直接的一些帮助啊，所以我们也希望在这种模式下面，通过围绕 Kyuubi 也能去构建这样一个良性的社区，帮助他人也帮助自己啊。最后我们介绍两个我们实际工作中在 Kyuubi 项目之上完成的 case。 第一个当然是简单的将 Hive SQL 去迁移到这个 Spark SQL 之上由于我们这个架构上面对于Kyuubi 对于 Hive 的一个高度兼容性啊，整个过程代价和痛苦是非常小的，但是我们的收效十分明显。在 IQE 和我们对 IQE 拓展的一个加持下呢，我们帮助业务整体将资源砍掉一半的同时将近一半的同时呢，任务的平均这个执行的时间呢反而缩减了75%左右。同时Kyuubi CS 架构保证了我们每次对于 Spark 版本的一个拓展一个升级这个节奏非常快。我们现在的那个 Kyuubi 内部使用的 Spark 版本是 Spark 3.1.2 基本跟社区保存了最新的match 的一个接触而且我们提交到master 分支上面的很多 patch 以及围绕社区一起做的 patch 我们都会 backport 到我们那个内部分支上面来进一步增强我们内部分支的一个能力。当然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也不可避免的会遇到这个 Hive QL 跟这个 Spark SQL 的一些兼容性问题，以及它底层的一些 file format 的一些兼容性的问题大部分我们现在所遇到的都已经顺利的这个合入了 Spark 社区，而社区一些 want fix 的问题呢我们也可以及时的去敦促用户去修改或者是我们通过 Spark 的一些拓展点去提供一些额外的插件，帮助用户去也解决这些的问题。第二个 case 是我们正在帮助业务前做的 Spark 作业从YARN集群上面迁移到 K8S 的工作目的是实现纯算分离离线业务和在线业务混布等诉求最终可以通过一个集群来管控所有的任务的话，可以帮助他们实现一个更好的一个资源弹性，来从而来节省大量的一个存储的节省大量的一个集群构建的一个成本Spark on K8S 的方案，我们是直接是将 Spark 裸跑在 Kubernetes 集群上面，而不是中间套一层 YARN 集群或者 Spark Standalone 这种微模式。我们基于 Kyuubi 构建了跟 YARN 几乎镜像的一个 K8S 环境，来承接整个迁移过来的任务包括前面所说的我们对于 external shelf service 的一个支持理论上来讲整个过程我们是可以做到对于用户几乎无感知的，但是我们在这个过程中我发现其实是第一次做这个事情，所以我们出于安全迁移的考虑，然后我们重新部署了一个server space 来给暴露给用户来使用我们的服务相当于我们在 YARN 跟这个 K8S 上面会有两个独立的服务来提供这样的一个迁移。当然对用户来讲他们的感知其实也只有一个参数变更的事情在整个迁移周期内呢YARN 的服务它并不是本身是直接下线的，而是逐步根据它与迁移的一个比例来慢慢的进行缩容这个可以帮助我们在防止迁移过程中的各种问题任务的可以适时的回滚到YARN去保障一个执行正如我们所预料的一样在我们这个迁移 K8S 的那个整个过程中并不是一帆风顺的比如这样一个 case 我们将它去迁移到这个 K8S 之上之后，任务的耗时相比它在那个YARN上
面执行增加了一个10倍多。为了防止后续任务因此而阻塞呢，用户可以直接改个参数连接到我们 YARN 上面的那个 namespace，可以方便的去保障这个用户重新的调度到 YARN 上面去这也同时给了我们一个诊断问题的时间和机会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会着手对于这个问题和修复，大部分我们修复的方式都会直接将这个问题定位出来之后，然后直接抛给社区，然后拉着这个社区的大咖来做免费劳动力帮助我们做 code review 来保证这个 PR 的质量最后呢社区的 master 分支合进去了之后，我们就会第一时间去 backboard 到我们内部分支在这个问题解决了之后，我们最终任务就可以迁移到这个 K8S 集群之上未来的话，围绕Kyuubi 社区和 Spark 社区，我们其实还有很多事情可以去做。说到短期内的主要工作的话，第一个是我们根据我们的现在使用在 K8S 上面以及在 Kyuubi 里面实际的使用案例和Spark 社区继续去完善这个 IQE 框架和 Spark on K8S 这个模块。第二个是我们会为 Kyuubi 去引入一个继续历史优化器，对于我们现在这个Kyuubi 之上周期性跑的这些任务根据它的历史进行进一步的对它的收口或者是对它的资源使用进行优化。第三是在这个 Apache 基金会下面，我们想围绕着 Kyuubi 去构建一个多元化的社区这边已经有很多兴趣相投的小伙伴加入进来了，也提供了非常棒的 idea 进来。当然我们也欢迎更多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加入我们。那今天我的分享基本就到这里谢谢大家。